Hello，大家好，我是阿旺。没有劲儿，根本听不见，听不见。再说一遍，没劲。出来，大小事还想看云见。Hello，大家好，我是阿旺，是要找到海贼所有细节伏笔的男人。好，很有精神。那么今天我们就来聊聊海贼990话。首先是扉页故事，罗拉和齐峰见到庞德怀表里的照片后，终于向庞德扔出了绳索，要救他上船。原来大妈也曾对他们说过，他们的爸爸是个踢也踢不走、死缠烂打的男人。没错，这个评价很渣很大妈。然后是后面的女婿和准女婿在帮忙拉着绳子，但贝基却一脸黑线，不知道是要见到岳父大人的紧张，还是想赶快逃离海军的追捕。接着进入正题，首先第一个场景，轨道的一侧被船次抓起来的佐佐木托大妈威国的福，挣脱了束缚，恢复了自由。随后他注意到屋顶的硝烟，小喽啰们便解释那是凯多大人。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场景的细节。首先是在988话，大妈的威国直接砍到岛外，当时我还分析说这是表现他的强大，但还是少想了一层。没想到原来作为南军的船次郎和抓到的佐佐木就在这个方向，而988话的这个分镜就是为了这一话恢复自由的佐佐木准备的。然后是佐佐木和手下说的话，真是太大意了，居然被挚友给骗了。我对和之国的历史不感兴趣，但胆敢背叛我就是重罪。从这里可以看出，和这场取凯多首级的暴乱战争比起来，他更想找到曾和他关系很好的狂四郎。也就是说，他虽然身在凯多团，但并不关心这个集体，毕竟曾经他也是个海贼船长，只是现在被凯多收编了。然后这段也解释了为什么之前狂四郎只是绑住了他而没有杀他，因为他曾是挚友，而且只要打倒了凯多，自然就会树倒猢狲散。而现在来看，佐佐木已经通过手下了解了战局，那么他是要登上屋顶找船次郎，还是去会场和草帽团等人战斗呢？从后面听电话的表情来看，我私以为他有趁乱搞事的其他打算。然后顺便说一句，吃了恶魔果实的鱼人比较少，而吃了某种恐龙果实后，他的能力真的挺令人期待。对了，这里还夸赞了一波四皇大妈的战力，但他不知道的是，大妈已经被迫风滚草了，滚到了正门。如果他也从正门绕过来，还可能会碰到大妈。接着是第二个画面，顺着佐佐木的目光来到屋顶，化身毛皮族的侠客团和杰克蛮霸者以及其他小兵正在战斗。虽说是小兵，但应该是杰克手下的精锐部队，因为晋曾经对奎因说过，杰克已经上到屋顶了，他可比你机灵。言下之意是杰克护主心切，而带着一块去保护主子的手下自然也差不到哪去。但从这些画面可以看出，实力应该在兔兔之上的火星队和侠客团可以碾压杰克的这些手下们，但一时还奈何不了化身猛犸象的杰克和蛮霸者。看着毛皮族一个个被杰克打飞后，警卫们想要拔刀，却被化身月亮狮子的猫腹蛇和犬蓝阻止。杰克见状瞬间震惊，但还没来得及反应，紧接着两道白光飞来，三人那部三只动物便发生了激烈碰撞。这一部分没有太多细节，只是在说明屋顶的战斗。现在看来，月亮狮子换掉了杰克的精锐手下们，困住了蛮霸者，给杰克造成了一定伤害。然后看到这里，还有一些小伙伴说这格画面有点魔幻，看不太懂。其实就像刚才说的，这两道白光就是猫和狗冲向杰克，那么猫狗和杰克可以说是老敌人了，估计下一话就要新仇旧怨一起算，多少会有一些三人的战斗画面。然后击败杰克是必然，只是不确定击败杰克后的猫狗还能不能一起干凯多呢。接着是第三个画面，来到会场舞台，晋和奎因盘点了对手都有哪些，还顺便互骂了两句。然后是晋给006打电话，虽然磨磨唧唧说了一堆，但总而言之就一句话，不要找大河了，先拿出真本事消灭眼前的敌人，不要让任何人到屋顶上。然后我们分别看一下接电话的006都在干嘛。首先是德雷克，在接电话之前想游说策反一旁的霍金斯，但霍金斯不为所动，还顺便告诉德雷克，某个男人能回到明天的概率不超过1%。然后在这里特别强调一下，之前情报说这个1%就是德雷克，其实通篇来看还没有任何证据说是德雷克，也就是说情报这点有误。然后是乌尔提和 Page One， 乌尔提还是一味的扮可爱，和 Page One 打情骂俏，顺便还透露了大河爬上墙壁跑了的情况，也就是上一话大河去追桃日柱和小忍了。然后其他006的画面，还有黑玛利亚和佐佐木，看着这俩货的表情，我敢肯定这俩货绝对有自己的打算，而黑玛利亚似乎有点看热闹不嫌事大的感觉。然后我们之前胡扯过，他有可能是曾经被御前救下来的和之国的人，而如果有幸严重，那么他一定会在这场战斗中发挥意想不到的巨大作用。顺便说一句，凯多的品味真的蛮不错的，想必也挺合身。
然后画面来到福斯夫这边，这段也是本话的重点之一。他找到德雷克说要一起去干奎因，而德雷克这个时候虽然嘴上是拒绝的，但画面一转，他和福斯夫却出现在了奎因所在的舞台侧面，但他自己却被奎因袭击倒地不起。原来福斯夫和奎因要杀的人就是德雷克，原因就是在花之都放走罗的事件已经暴露，而且这一切都在监视之中。此时围着德雷克的众人问了他一个哲学问题，你是谁？然后嘴硬的德雷克说即便被杀掉也不会吐露半字，而奎因说了我来拷问的话可是会把你的心挖出来的哦，这点一点都不假。虽然奎因看着像个快乐肥宅，但他的手段向来很残忍，比如刚出场时玩的手臂就是基德的。随后德雷克貌似引发了爆炸，然后变成恐龙人状态跳向楼下。那么楼下是什么呢？正是齐心合力的武士们在全力打击蛮霸者，虽然有心为草木团开路，但面对蛮霸者挥出狼牙棒还是无能为力。就在此时，索隆挥刀斩断硬又黑的棒子，随即掉下来的棒头眼看要砸向众人，慎平竟伸出单手撑住。再看路飞化身四档是要干掉这个与奥兹身形差不多大的蛮霸者，而鲍大叔看到路飞的状态不禁感叹，这他妈简直就是冥王啊。随后路飞一招圆王枪干掉了一只，但他的身旁还有一个大家伙，那么巧就巧在这，刚刚逃出来的德莱克恰好落在了这家伙的肩膀上，随即一招狩猎场和路飞的圆王枪一并放出，这两只蛮霸者就此下线。紧接着德雷克对路飞大喊，我是孤军，就让我们一起战斗吧。原来在德雷克逃跑时急中生智，想到了科比曾经说过的话，路飞他可是很厉害的啊。于是德雷克就这样明明白白地站到了路飞这边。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部分的细节。首先第一点，乔巴这个样子有点搞笑，似乎缺少了一点灵魂呢。然后是第二点，路飞、索隆、慎平都有出手，但山治的表现机会就少了太多太多。毕竟尾田已经明确表示过，蛋糕岛篇已经是山治的巅峰，以后估计不会再有他特别出彩的表现了。然后是第三点，路飞现在随随便便就化身四档，不是说四档就不值钱了，而是在说明路飞对四档的应用更加成熟了，掌握的更得心应手了。那么当他之后面对更大的 BOSS 时，一定会拿出更多的神奇招式，所以现在就出四档对于我们观众来说真的是一种期盼。然后第四点是战力对比，路飞四档的橡胶枪干翻了一个蛮霸者，弗兰奇一个激光炮也干翻了一个蛮霸者，那么肯定会有人将这两个招式画上等号。其实大可不必，因为这些蛮霸者优势基本都在体型上，而被弗兰奇打倒的那只明显要比这两只小。当然这点细节也只能说明四档圆王枪的威力不等于弗兰奇激光炮的威力，至于哪个威力更大并没有办法确定。不过可以确定的一点是，在海贼王中科技的力量越来越大了，时代在变，但距离真正的大人时代变了起码还差一个海军抓七五海的战斗结果。回到漫画看第四点细节，在武士们为草木团开辟战场的时候，玉婷繁重现身，双方还打了起来，而此时福禄寿却转身速速离开，而大师手下的武士头头看见后发出疑惑，这一点在本话就没有了后续。但可以肯定的是，福禄寿从玉田那个年代就开始效忠大蛇，此时他带着一脸的老谋身份选择离开，那么一定和大蛇有关，搞不好就是原来我们一直猜测的那样，就是大蛇还没有死。根据之前大蛇表现出来的样子，他化身成蛇后有好几个头，那么既然现在被凯多砍掉了一个脑袋，搞不好还会再重新长出来一个，而大蛇死掉的地方就是舞台上，就是这一话中晋和奎因站的地方。这个地方在大蛇死后先后经历了九侠刺杀凯多，山治小忍就逃之柱，而可以看出来之前绑着逃之柱的链子还在，却不见大蛇的尸体。然后刚刚德雷克又在附近引发了爆炸，总之大蛇完全可以趁乱逃走，或者福禄寿趁乱带走尸首，毕竟趁乱保命才是大蛇的行事作风。对了，最后补充一点上一话的细节，罗宾滚到大妈是朝着正门去的，而从正门往里面跑的有小马哥和大妈长子。从后面的巨大刀剑来看，二人到门口还有点距离，但应该会碰到大妈。而至于大妈和大妈长子会在这场战争中做什么，一定会在碰面时有所交代。至于小马哥，在下一话应该会再次出现。好了，那么如果你觉得我够细，我的分析和讲解还可以，还请点关注、转发、评随便支持一下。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我要去刷碗了，我们下期见，拜拜。